站在我身边的这位呢，就是今天的准新郎楼渊。大家说，今天的楼总是不是特别的帅气啊？说！我们的楼总真的是一表人才，年轻有为。不知道有多少姑娘都想成为他的妻子。当然，站在他身边的这位温柔端庄的女生，也是一位优秀的姑娘。她就是今天的准新娘董董恩。 那未来呢，也会成为人人都羡慕的总裁夫人。那恩啊，在今天这个特别的日子里，我代表大家问你一句：你幸福吗？幸福啊！恩恩、嗯，你找我啊？什么事儿啊？阿姨他们还都在等你呢。你到底要干嘛？ 我没想干嘛，我只是帮你办了订婚宴，帮罗阿姨分忧，也算是越线吗？我一回国就陪罗阿姨去采风。你们八二弄丢了设计师，我还帮忙找了，就连你的订婚戒指，都是我陪阿姨去挑的。那我是不是还要感谢你，把老柯送进医院啊？那只是个意外，是你们自己操作不当。 就没有必要把锅甩给我了吧？何况餐吧提前开业，楼渊和楼阿姨都是同意的。我当然是要以公司的利益为重，所以才去催的。况且这些也都是小风小浪。等你到时候真的嫁进楼家了，累的还在后面。楼渊是我未来的丈夫。 我累不累，他自然会关心我，不需要你一个外人来操心。还有，谢谢你为了我的订婚宴劳累了，都是我应该做的。那婚礼也麻烦你了。 来，啊、你小心一点，放这儿，放这儿。珍珍姐，放这儿可以吗？再进去一点，这个也进去一点。好。嗯，你这边进去一点啊，放整齐哈。好。行，辛苦您了啊，注意安全。老柯，你快点醒来吧。 以后我不找你要演唱会的门票了，还不行吗？其实我也每次没真的想问你要，就是觉得逗逗你好玩儿。以后呢，红烧牛肉面留着给你吃，香菇炖鸡我吃，好好啊？出出事走，了！毒蛇，抓住毒蛇！ 大家早晨好，好，好，早上好！感谢大家在百忙之中抽出空来来参加我们牡丹餐吧的开业典礼。好，好，在此呢，我代表牡丹公司向大家郑重的承诺，我们将以实际行动给顾客们带来安全、美味、可口的菜品。 当然还有温馨、贴心、周到的服务。好，好。啊，开心点，开心点，开心点，就开一个大吉。激、啊啊啊啊啊、动人心的时刻来到了啊！来、哎。哎 我现在正在牡丹公司餐吧的开业现场。首先，我们看到的是我们的牡丹酱料区，我们的牛肉酱，哎，我们的香辣酱，哇，还有我们精致的包装礼盒，真的是琳琅满目呢。下面呢，我们来到了我们的就餐区，哇，还是扫码点餐呢、啊，啊，是。真的非常贴心啊,啊。哎，这是我们董事长，来给个镜头，给个镜头来，大家吃好喝好，吃好喝好啊。 好，下面呢，我们来到的是我们的助农产品区，都是无农药培育的有机食材。对了，宝宝们买了食材和酱料的，还可以让师傅帮忙免费做呢。来，师傅。哎，谢谢。不用谢。顺利剪裁完，就算是顺利的开业了。这段时间辛苦了。不辛苦，只要能顺利开张，我也很开心。